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空调小哥。今天一位老爷子，要装一台空调，长虹的。现在已经帮他把空调已经拉过来了，他已经上楼了，上楼开门，马上我们把这个机器搬上去，给他安装一下。但机器比较脏，等会儿要洗一下。马上推上楼，用小推车推上楼开始安装。已经到楼上了，看一下老师傅新装潢的房子。现在把空调整体重新包一下。空调装这个房间，顺轴，这是反轴管。空调反轴管的话，就是从空调的右边，从这边管子是这样走。如果是顺轴管的话，管子就是从左边出来的。反轴管呢？如果是反轴管的话，管子就比较长，因为它多出来一节。如果你是顺轴管的话，机肚子里是要长大概1米，所以要浪费1米。所以一般反轴管的机器管子都够长。现在开始挂底板，但是它上面那个是那个大梁，钉子钉不进去，必须要用电锤。用电锤打完以后，用膨胀螺丝，膨胀螺丝。现在眼儿已经画好了，马上用电锤打一下。空调内机已经挂上去了，过滤网被老人家拿去洗了，但是管子不够长，马上差1米管子，就差1米，因为它这个外面放空调的位置比较深，所以差1米。马上把铜管焊上，管子和线已经接好了。现在老师傅要把电视机装一下，需要打几个眼，但是电视机还没有来。马上我们出外机以后先把它接起来，空调装好再讲。空调小哥正在聚精会神的接线接管。现在空调我们已经全部装好了，氟利昂也冲好了，外面的百叶窗也帮它关好了。现在打的是制热，打制热给老师傅看一下。都是这样的啊，老头啊。我们空调已经装好了，现在那个做百叶窗的师傅正在量尺寸，他马上要做百叶窗，我们就不管了，我们回家。现在把工具已经装在车里了，马上回家了，准备到下一家去。这个空调因为它是2手的，也是他之前从别的地方拆下来的。具体什么情况我们也不太清楚，但是空调你们应该也看到了，非常的黄，可能以前是抽烟的人抽的可能比较厉害，所以导致它那个空调也比较黄，所以在屋子里抽烟就是这样，那个空调吹出来的那个烟还是有烟味。但是老师傅他应该也抽烟，也不要紧，可能习惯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吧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可以帮我点个关注。有问题的话私信我也可以，评论也可以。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